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咱即马共款要来介绍甲手的动作相关的一个台语字吼。咱即马第一字要介绍的字叫做杖是一把抓起来，引申为总揽、统合处理所有的事情。咱比如讲，甲阮查某囝的头毛长规杖束起来。就是把我女儿的头发抓成束，然后绑起来。下面这里是叫做回写法倒手是倒手边是个挑手边正手边一个回家的回一个读作回的意思是轻轻的摩擦。咱譬如讲手挥着头粉手抹到灰尘，然后另外一个意思是正反面来回轻磨几下。咱比如讲，都要摕去回一下就刀子拿去磨一下再过来这里叫做尬，带有螺旋状的动作或以螺旋状动作驱动。咱譬如讲，加铁门就是卷铁门加螺丝就是拴螺丝过来这里叫做蓝，就是削掉外皮或突出的枝芽部分。咱比如讲蓝甘蔗，就是削掉甘蔗的外皮、结缘还有唾液咱嘛会使讲蓝竹蓝竹是啥意思？就是讲甲竹外口遐个蛤啦遐个结缘啥拢甲伊卸掉，叫蓝竹而下面这里叫做炸是以刀横向劈物。咱譬如讲甲竹炸断就是把竹子把它炸断。好，感谢各位的收听。